欢迎您再度回到节目现场，听海英说故事。台南有一家沙茶火锅店，沙茶酱都是店家自制的，甘甜当中又带有一点微辣，吸引了大批顾客上门。不过这个传承了半个世纪的口味，可是老板从广东带来的家乡味。那么原本呢，家族坚持是传男不传女，但是老板娘为了要养小孩，在丈夫病危的时候发下毒誓，保证这个秘方呢是绝对不外传，才得到了制作秘方。现在在第二代的努力之下，这沙茶美味不但走出了台南巷弄，甚至还飘香到海外。手工鱼饺沾上特制沙茶酱，鲜味遇上甜味，嚼在嘴里顺口而不腻。不管天气冷不冷，这间已经52年的老沙茶火锅店人潮就是这么多，大家冲着就是这一味沙茶酱。沙茶酱还有他们的汤头熬得很好，这个丢进去的话是非常的香的这样子，然后就味道非常好。看起来不怎么样，但尝起来有着台南独特的甜，带点咸，还有点微辣口感。你的食物只要是穿烫过，沾我家的沙茶酱就是好吃。锅还没有来的时候，他说先给我一碗饭，我说不好意思，请问这样子 OK 吗？他说没关系，先给我，然后就直接拿沙茶酱拌到上面去，随便扒了一碗饭，然后再说再一碗饭，然后才正式吃火锅。他说：“这种就是他要的感觉，就是一个家乡味。”制作沙茶酱相当难得一见，滚烫的油瞬间淋在配料上，滋滋的声响带出又香又呛的味道。那你若无一百度咧淋哦，这嘛袂芳，这嘛淘汰呢。你得像安尼滚，甲直直滚，直直滚。做沙茶手续繁复，老板娘苏玉叶讲求每一步都要到位。你长安官，这要做沙茶无？啊，一种做沙茶囝，这若无做了，还阁做囝，像咱人个生囝呢，老老要甲囝呢，同款。把红葱头里细小沙子筛掉，这样做出的品质才会稳定。然后是下锅油炸，这个动作如果不快，沙茶就走了味。爱铺个，爱要铺哦，爱铺个，乌乌切块咧，切切。哎，铺起来哦，不铺袂使哦。你炒蛋瓜一个一定爱拉哦，若无拉吼，若无拉一阵吼，你乌的吼爱倒掉。为了做到最好吃，苏玉叶总是不厌其烦的叮咛再叮咛。先生陈木胜是广东汕头人，当年随着军队来到台湾，就靠着家乡著名的沙茶酱做起小吃摊生意。他给了给四只刀啊，四只刀，要来成功人才。一开始做热炒，结果菜单开太多，夫妻俩炒菜炒到手快断掉，为了方便就改推吃锅，将食材全部放进锅里，客人一点就可以上桌，再沾上先生祖先留下来传男不传女的独门沙茶酱，生意开始大好。这十二行的喊你要上桌了，热了倒了，倒较袂硬，倒伊较袂拍卡手。好来，卡无对哦，爱卡无对哦，卡无对安尼，做就做袂起来哦。这有12种成分哦。哎，你唔知影，这种。这就是秘方。这秘方，这十二行你看袂对。哦，你平时你都准备拍卡手啊？炸过的红葱头为底，加上多种汉药，还有花生粉、椰子粉、红糟多种配方，再淋上热油。尽管配方多，但距离成品还早得很。苏玉叶感慨，当生意好转的时候，先生却突然中风，这才注意到维持家计的沙茶制作。小孩因为小还学不会，又碍于祖训不得传授给太太，眼看就要失传，苏玉叶几乎是下跪求着先生说出秘方。我倒一个囝，我也无一个囝，伊家弄好歹，啊写了囝，啊叫乌笔咯，用乌笔来写，啊写秘方哦，哎写秘方，写到内底看无啊，啊，我那大汉就甲叫我，
阿爸，你得爱帮，啊，若无帮，因啊，倒来足艰苦。啊，到尾伊甲家讲，我讲，我家讲，我袂去嫁别人，我就说我袂去嫁嫁别人。三个月，陈木胜就因病去世。尽管千拜托万拜托，甚至发了被车撞死的毒誓，才从衣橱镜子里拿到的秘方，但苏玉叶还是措手不及。经过一再尝试，自己又创新改良，才做出老客人吃过对的味道。看着又即将做好的沙茶母，苏玉叶心中有着无限感恩。先生的固执，没想到造就了今天的成功。我今日要学做，我甲面甲臭头。我讲你爱来学，爱来看。伊讲教我来教，我讲要来教来看。你脚踏实地看妈妈来做。这个有没有很苦？超累的。很热啊。很热，做啊几十公斤，我爸爸我都热，我讲热热嘛就得做。啊，无你要趁人家一工免热嘞，啊，人家特别提一个送你啊嘞。爱做。啊，今麦完全都会了哈。也会啊，会啊，伊今麦做好做啊。当年摆放四张小桌子的地方，现在已经买下，盖起楼房，成了厨房，也开启四间店面。每到用餐时刻，总是大排长龙。沙茶酱吸引人气外，还有他们的汤头，汤里放着自己炸的扁鱼，扁鱼带出鲜甜味。老客人习惯再多点一盘，让汤头喝起来更加浓郁。我已经吃了大概20年有了，是一个礼拜平均有2次以上。对。贡献不少。对对对，这一间房子有一片玻璃门是我贡献的。火锅料也很讲究，从先生时代就手工制作的鱼饺，现在还是坚持饺子皮是用狗母鱼肉又摔又揉做成的。这个鱼饺感觉就是他们自己，可能是用他们自己本身自己下去做的，所以就吃起来味道跟外面不一样。然后在他们沙茶，就是吃起来感觉就还不错。为了捍卫这个好不容易争取来的老招牌，苏玉叶养成做事一板一眼的习惯，所有的食材都得要经过他品尝，对了沙茶酱的味他才点头上架，否则和沙茶不配，就连是较好的进口肉片他都不用，而改以台湾牛、台湾猪。现在老店在两个儿子接棒下积极转型，走出巷弄外，还在百货商场设点，同时开发出沙茶酱礼盒，让不能亲自来店里尝鲜的民众也能吃到这一份好滋味。现在苏玉叶也终于能给先生交代，秘方没外流，汕头家乡的沙茶老口味在台湾继续发扬光大。